尊敬的各位同修，大家好，阿弥陀佛。下面说说这段经文的第三个重点问题：超胜独妙。超胜独妙有这样几种解释。法华游义说，妙是精微深远之称，精彩、微妙、深入、久远。大日经书说妙是更无等比，更无过上，没有能比的，更没有比它更好的。慧疏说，超胜独妙，不仅仅是广大，而且其中一切庄严之事、佛身、国土、医报、政报，都是第一无比。超诸佛刹是最为精美，所以叫超胜。唯有极乐这一国土最不可思议，所以独妙。西方极乐世界为什么能得到十方诸佛如来的共同赞叹？一定有它独特的、与众不同的、不可思议的地方。慧疏列举了七件事情，说明极乐世界的超胜独妙。这七件事儿是：一、法报应化所出本国。二，佛身光寿超过诸佛。三，名号利益独出难思。四，令五成齐入报土。五，二成根缺女人类顿转一成。六，往生正因，一修一获。七，生后得果，太顿太高。我们选择其中精彩的四项：佛身光寿超过诸佛，名号利益独出难思，往生正因，一修一获，生后得果，太顿太高，与同学们一起学习与分享。佛身光寿超过诸佛，因弥陀为佛中极尊，光中之王，寿命无量，所以佛身光寿无量。这无量，那无量，寿命无量是第一无量。如果没有无量寿，其他无量不复存在。佛无量寿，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人，个个无量寿。这也是我们每个人所希望得到的。谁能给我们无量寿？只有西方极乐世界，只有阿弥陀佛。所以说，无量寿是西方极乐世界最为超胜独妙的地方。佛无量光，佛身放光，称为光中之王。光代表智慧，佛智慧无量。佛光寿无量，是西方极乐世界最为凸显的超胜独妙。名号利益独出难思。阿弥陀佛用什么来帮助众生、成就众生？就是用他的名号，这个不可思议。这句名号的意思
太丰富了，真的言之不尽。就说无量觉吧，哪一尊佛不是觉？所以这句名号就代表十方三世所有一切诸佛的总名号。念这句名号全念到了，一个不漏。佛的名号当然包括菩萨的，佛是果上的名号，菩萨因上修因的名号，因果相应，因果一体。所以这句名号里头也包括一切菩萨在其中，念一个全念到了，不可思议。这是西方极乐世界超胜独妙的地方。往生正因，一修一获，这个重要，这句话太重要了。一修一获就是不难，容易修，容易获得。发菩提心，一向专念，为往生正因。你看，就是八个字。什么叫发菩提心？偶益大师在要解里告诉我们，真正相信有极乐世界，真正愿意往生极乐世界，这就是发菩提心。这个心一发，极乐世界就报名，就注册了。莲花上有你的名字，阿弥陀佛讲台里有你的座位，就等你去了。你寿命终了的时候，佛来接引你。如果你念佛功夫成片了，阿弥陀佛就来加持你，和你联系。或在定中，或在梦中，让你见到他，他来告诉你，你的寿命还有多长，他什么时候来接你。如果你还有寿命，但你不要了，要跟佛走，佛很慈悲，就带你走了。跟你约定时间，不马上带你走，是让你告诉亲朋好友，哪一天佛来接你，告诉他们看你往生，让你升起信心，求生净土。妙，妙不可言，就在这个地方。生后得果，太顿太高，往生到极乐世界，你所得的果报不可思议，真的是太快了，太高了，让人不敢想象。忤逆十恶，临终十念，即得往生，速登不退，故曰太顿。到了极乐世界，就是阿惟越智菩萨，太快了。带祸凡夫，带了很重的罪业，横生彼土，便是阿比拔智，为其补位。这个地位跟补处菩萨、等觉菩萨平等，故曰太高。善导大师说，四十八愿庄严起，超诸佛果最为精，所以叫超胜独妙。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就永远不会退转。三种不退转都证明，第一个是未不退，他不会退落到凡夫，不会退到小乘，这叫位不退。第二个是行不退，行不退是菩萨道，不会退到圆觉。第三个是念不退，他只有一个目标，无上正等正觉，他一定会证得。
快速，三种不退，一次就达到，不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的。八万四千法门是有阶段的，阶段性的，他没有，同时证得，太顿，太快了。这样的果德，快速，地位高，此成十方之所无，十方诸佛刹土里头找不到，所以叫独妙。这完全靠阿弥陀佛48愿威神加持。我们修净土的最重要的是48愿变成我们自己的愿，这样阿弥陀佛的加持就特别明显，我们跟阿弥陀佛同心同愿同德同行，才会有这样殊胜的果报。这个机会决定不能丧失，什么机会丧失都无所谓，这个机会万万不可丧失。丧失这个成佛的机会太可惜了。这次到人间来，什么是大事？这是头等大事。第八品第一段经文的三个重点，住真实会，一向专制庄严妙土，超胜独妙，就讲到这里。下面请看下一段经文，于无量劫积之德行，不起贪嗔痴于住想，不着色声香味触法，但要意念过去诸佛所修善根，行寂静行，远离虚妄，以真迹门直重得本，不计众苦，少欲知足，专求白法，惠利群生，志愿无倦，忍力成就。这一段经文的大意是，上一段经文是住真实会，成就妙土，超胜独妙，建立常然，是积功累德的总纲。这一段经文开始是积功累德的详说，第一句就标出法藏大事庄严妙土是长期不懈，是经过无量劫精进修持的，于长劫中积累培植种种具足功德之行，心中不起贪嗔痴三毒，也不贪着色香等六尘，一心所要只是一佛善根，念佛名号，一佛念佛自得心开，入三摩地思维第一，同时深入寂灭为乐的无上寂静，入无余涅槃的妙行，远离虚妄这一切恶事的根本，以第一义谛的法门勤修万德的根本。念佛名号是善终之王，所以同于三世诸佛常修念佛三昧，不去计较种种苦恼的干扰，对生活没有贪求，不追求安逸享受，厌恶名利，少欲知足，与所发誓愿永远没有厌倦，坚决刚毅，得成于忍，如同忍辱仙人被割裂王污蔑并节节肢解，不起嗔恨，
下面具体解释一下这段经文。于无量劫积之德行，短短的两句经文内容十分丰富。无量劫，在无量劫这么长的时间里，阿弥陀佛在干什么？积德，积之德行，积是积累，一点一点的积聚，通俗点说积攒。植是种植，像种植树木，多年成林。德行是具足功德的行持，这样积德修善，久经时节，没有疲厌。这两句经文告诉我们，德是多么重要。阿弥陀佛在无量劫里积之德行，想想我们自己，我们在积之什么？我们是在积之六道轮回的业因，还不自知，真是可怜悯者。我们学佛为什么不能正果？学了一辈子佛，连个初果都没正到，为什么？德行不够啊。有人听了不服气，你凭什么说我德行不够？别着急，别生气，咱们以理服人。举几个眼前的例子，你给自己打打分儿，看看你的德行能打多少分儿。一，五种贱货，你放下了几个？放下一个，你得20分。五个都放下了，你得100分。最常见的身见，执着这个身是我的。边见就是对立，跟人对立，跟事儿对立，跟一切万物对立。你放下了，可各得10分的加分。这个我稍微解释一下，为什么给你加分？因为这两个剑是最难放的，你要是把身剑放下了，后面的就好办了。所以如果你身剑放下了，边剑放下了，你可各得10分的加分。一个是20分吗？你做到了，你得30分，给点鼓励。二，你还有喜欢的人和讨厌的人吗？下面这四句话，你做到了几句？做到一句得25分。在这个世界上，没有我不爱的人。在这个世界上，没有我恨的人，在这个世界上，没有我不能原谅的人。不跟任何人、事、物对立，这是四句话，你做到了一句，做到了两句，你自己算算，你自己合合分。三，你还有问题和别人争论甚至是吵架吗？四不，不争论，不讨论，不辩论，不解释原则，你做到了吗？是让自己恒顺众生，还是让众生恒顺自己？四不做到了，得50分。恒顺众生做到了，得50分。四，孝养父母，奉事师长，你做得如何？顺者为孝，这个道理要懂。如果物质上极大丰富，但就不顺，总是和父母别劲儿，说伤父母心的话，做伤父母心的事儿，
让父母伤心、操心、挂心，这是不孝。什么事儿最伤父母的心？儿女不和。遇到这样的事，父母真是痛苦万分，又无可奈何。养父母的身，养父母的心，养父母的志，做到这三点，是圆满的孝养。我们学佛同修，要努力做到至孝。什么叫至孝？一，劝父母念阿弥陀佛；二，帮助父母往生极乐世界。能够把父母送到极乐世界的儿女，他们自己今生一定成就。奉事师长，最最重要的，尊师教诲，依教奉行，老实听话，真干。遇到老法师这样的真善知识，真正的名师，真的是千载难逢，我们要倍加珍惜。孝养父母做到了，得50分，奉事师长做到了，得50分，做得不圆满，自己酌情减分。五，真正修道人不见世间过，这两句话我们像口号一样喊了多年，真正能够做到的寥寥无几。见世间过的突出表现，就是搞人我是非。搞人我是非几乎成了障碍学佛人成就的通病，我们自己还浑然不知，你说该有多么可怕。因为搞人我是非，随业力牵引，继续在六道里轮回，你说有多冤枉。你对照一下自己的言谈举止，如果这道题是100分，每搞一次人我是非减掉10分，看看多长时间减光。五道参照题，每道题如果是20分，总分是100分，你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实事求是的打个评估分，可以酌情加减，做得突出的可以加分。以理服人，用事实说话，看看我们的德到底够不够。不够不要紧，我们缺啥补啥。德行不够，我们积值德行吗？怕就怕不认账，不肯积值德行，那就糟了。不起贪嗔痴于住想，这是对内而言，在自己心中，贪嗔痴欲、色欲、食欲，内心不起了。色香味触法，这是对外而言，对于外尘也不贪着，只是喜要意念过去诸佛所修善根，一切都放下了，心中所意所念都是佛，所以这个很精进。守楞严经念佛圆通章曰，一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华严经曰，十地菩萨，每一地菩萨都不离念佛。无量寿经大教缘起品说，去来现在佛佛相念。观佛三昧经说，尔时会中
即有十方诸大菩萨，悉数无量。再说此经的法会中，十方来的菩萨太多太多，不知有多少，各说本源。每一位菩萨，个个都说自己过去是怎么修成的。当然，每人本源不同，但有一个共同之处，都是由于念佛得到的。于是佛告阿难，汝今善持，慎勿忘失。我欲十方诸佛及贤劫千佛，从初发心，皆因念佛三昧力故，得一切种智。以上观佛三昧经这段经文，实是无上稀有的殊胜开示。经义是：世尊告诉阿难尊者，你现在应当好好的记住，千万不要忘记了，我释迦牟尼佛同十方诸佛以及娑婆世界在当前贤劫中的一千佛，世尊是第四位佛，弥勒大士当来成佛是第五位，一直排下去，这一大劫里共有一千佛，所以叫贤劫千佛。从弥勒大士起都是未来佛，所有这些现在与未来的佛最初发心，得到一切种智成就，都是因得念佛三昧的大力，佛佛相念，佛佛道同，十方诸佛贤劫千佛都是如此。所以法藏比丘也是这样，但要意念过去诸佛，意念他们所修的善根，意念诸佛的功德，意念佛德，于是感恩图报。要学佛之所行，依佛之所证，意念不忘，这叫一佛，也要持名念佛。名字有万德，总摄一切善要，具足一切法门。所以在念名字时，只要心也在名字上，也就是意念了一切佛的功德。行寂静行，远离虚妄，依真谛门，直众德本。这四句经文很重要，对指导我们如何修行有极其重要的意义。行寂静行，什么是行寂静行？我们来看看佛经和祖师大德是怎么说的。探玄记云：无余涅槃寂静修彼。探玄记是六世华严的注解，贤首国师做的，就是修无余涅槃的，这叫行，叫行寂静行。涅槃分两种，一种是有余涅槃，一种是无余涅槃。比如阿罗汉，虽然烦恼断了，但业报之身还在，仍未解脱饥寒老病之苦，这叫有余涅槃，或有余依涅槃。言其生死之因随尽，
但由于有漏的一身，要等到七身一亡了，才名无余涅槃，或无余一涅槃。兹持记曰：寂静即涅槃理也。理是体，寂静是理。黄念祖老居士对寂静是这样解释的：世尊释迦牟尼圣号，释迦牟尼是梵语，牟尼翻作寂静，或者翻成寂寞，释迦翻成能人，仁慈，仁慈是他受用，寂静是自受用。如果用《金刚经》的话来说，释迦就是生心，牟尼就是无助，生心无助，无助生心，因无所住而生其心。释迦牟尼佛的名号就是这个意思，这是教我们最高等的修学方法。理趣波罗蜜经曰：牟尼者，寂静意，身口意寂静，故称牟尼。大日经书曰：牟尼，寂寞意也，常寂之土，就是常寂光土，微妙寂绝，幽深玄远，不可以言说之。如是法界，既然大灭度法，唯佛一人究竟清净，故名牟尼也。常寂光土，微妙寂绝，幽深玄远，说不出，不但说不出，还想不到，无法想象，言语道断，心行处灭，这叫行寂静行。寂静行在哪里？就在我们眼前。寂静行用在生活上，就是菩萨行。比菩萨高一级，这是佛行。所以修寂静行的人是什么人？法身菩萨。金经所云行寂静行，是大菩萨若无余涅槃之行，是法界大灭度法，非指二乘之寂静行也。不是声闻缘觉，不是全教菩萨，是法身大士。西方极乐世界十报土的人在修，不过西方极乐世界很特殊，因为每一个往生的人生到极乐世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威身加持，做阿惟越智菩萨。阿惟越智就是修寂静行的，这是无比的殊胜，极乐世界独有，跟其他十方诸佛刹土不一样。修行在哪里修？功夫在哪里练？日常生活中修，日常生活中练。离开生活到哪里去修？到哪里去练？离开人世环境，离开物质环境，离开自然环境，没地方修，修就在日常生活当中。修什么？修无住生心。具体点说，就是处理好三个关系，处理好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处理好人与自然的关系，
处理好人与天地鬼神的关系。我们现在建六合敬道场，首先要处理好这三个关系。这三个关系处理不好，怎么建六合敬道场？不和不敬，别说六合敬，一合敬都谈不上，那不是打妄语吗？建六合敬道场不是哪个人的事儿，是法界众生的事儿。谁破坏和合，谁就造了极大的罪业。我们每个人都要做清泉水，还这个世界一点清凉。行寂静行的境界是真实的境界，因为我们是凡夫，说不出这个境界，想不出这个境界。假设释迦牟尼佛现在还在世间跟我们在一起，释迦牟尼佛是行寂静行，我们行六道行，我们行轮回行。寂静行是如来所行的究竟清净灭度法，是诸大菩萨屈入无余涅槃的妙行。寂静幽深不是言语所能宣说的，法藏菩萨住真实慧，远离一切虚妄，所以行的是寂静行。远离虚妄，什么是虚妄？虚妄这两个字很坏，不实就是虚，违反了真就是妄，虚假不实就是虚妄。圆觉经说，虚妄浮心，多诸巧见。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虚假浮动的心，又有多种巧见。这个巧见，往往指说虚浮不实的话，好多心眼儿，好多花招，好多策略。这样的人不能成就圆觉方便。涅槃经有句话很深刻，一切恶事虚妄为本，作恶不是真的，为什么还有恶报？恶报是感应，是大自然的法则，善与善相应，恶与恶相应，众生在六道，生生世世在这里搞轮回的把戏。菩萨无尽的慈悲，为什么不来斗？因为他还在迷中，不能接受，等于白度。什么时候他在六道里玩够了，不想再玩了，菩萨就来度他了。菩萨真的是慈悲到了极处，让我们升起无限的感恩之心。无量寿经里讲了三个真实，所贵的是真实，所忌的是虚妄。虚假、浮夸、狂妄都是妄，一切的恶事都是从虚妄所生。法藏大师积功累德，首先是远离了虚妄，就杜绝了一切恶事的根本。法藏菩萨所住的是真实慧，所行的是清净行，故能远离一切虚妄。法藏菩萨做出了榜样给我们看了。一真谛门，地
是真实不虚的意思。世间出世间的道理决定不希望的叫做地，有世间地和出世间地两种。世间地也称为俗地，世俗认为是真实的有，任以为实，为了顺世俗迷情建立世地，也称俗地。出世间地也称真谛，智慧所见的涅槃寂静真实的理叫做真谛，也称为圣义谛或第一义谛。制度论说佛法中有二谛，一者是谛，二者第一义谛，为是谛故说有众生，为第一义谛故说众生无所有。所以《金刚经》说我灭度众生，这是是谛，实无一众生得灭度者，终日度生，终日无度，心佛众生三无差别，这是第一义谛。依真谛门就是依圣义谛为门，能够通入到涅槃，所以叫做门。依靠第一义谛的门路来培植众德的根本。例如《金刚经》说无我无人无众生无寿者，修一切善法，就是以真谛门执众德本。执众德本，修一切善法就是执众德本。执是种植培植，德本德是善，本是根。在教行信证里说德本者如来德号，指佛的名号，此德号者一生称念，只要你念一句智德成满，登峰造极的功德就圆满了。众祸皆转，种种灾祸都消除转变了。观佛三昧经说十方诸大菩萨皆以念佛得，有释迦牟尼佛和十方诸佛及衔接千佛，从初发心皆因念佛三昧力故得一切种智，就是证明佛号就是德本，众生念阿弥陀佛就是执众德本，发菩提心老实念佛就是依真谛门广执德本。华严玄门依多相即，依就是无量，无量就是依，一句佛号名句万德，万德都在一句佛号里，明照万德，在持名时所召唤来的正是阿弥陀佛多生多劫积功累德所圆满的智德。偶益大师说一句南无阿弥陀佛就是本师释迦牟尼佛在五浊恶世所得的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法。菩萨万德齐修正入涅槃，但万善之中持名是善中之王，所以直指德本就是持名。因为华严境界一真一切真，一成一切成，
我们重点说说明照万德，弥陀明后，体具万德。明照万德着重在明照万德，这是一般人不知道的。体具万德容易懂，明照万德这个意思深，所以叫德本。这个名号最重要的是唤醒自己。阿弥陀佛是谁？阿弥陀佛是自性佛，自性弥陀，唯心净土。所有佛成佛都叫阿弥陀佛。为什么？阿弥陀佛的意思是无量觉。哪一尊佛不是无量觉？这句佛号自利利他，常常回光照自己的人，真的德本他种植下去了，他没白念。为什么？他能得念佛三昧，得念佛三昧的人一定开悟，无论是大悟、小悟还是彻悟，都是德。所以明确实照万德。我们学佛都懂积功累德这句话，可是深究一下却又似懂非懂，怎么积法不知道。每天做好事儿，行善，放生，印经书，素食等等，干这些。不知道那个有德，但很少，不如念佛。念佛明照万德，你那些小德通通在里头，没人知道，这个很可惜。真正知道的人，这个人会拼命念佛，这是学佛学明白的人。黄念祖老居士晚年往生前半年，每天念佛号14万声，追顶念佛，那是表演给我们看的，是在表法，叫我们看什么？明照万德，这才是真正积功累德，不可思议。今天这节课就交流到这里，感恩大家，阿弥陀佛。